觉得 AI 这个部分没有中国参与，你要制定安全化，不是网络什么都做不到。就跟电动车，我觉得电动车是一个未来。像我的车也老了，那我现在已经在思考要换车的问题。现在就是要换电动车，还是不要电动车？那坦白说，以台湾现在不缺我选择的权利，我就干脆不想，因为我不想买，只有一个特斯拉可以选择。台湾蛮乐意比亚迪，而且我在看的时候有试乘过比亚迪，但是买进来台湾充电。我想买，我想因为台湾的整体环境建设不大，新车基本上会朝电动车比较多，都是大型，对，是个现象。我刚刚看到一个名字，就是光电运算晶片问号线，大家记不记得以前柯达有一个软片？软片是相机、摄影啊，要画进去来，后来一下子跳到数位，你会发现柯达整个公司就跑掉了。就当你这个东西告诉你说，当你一个技术你有一天你换一个配件的时候，原来的东西完全都可能用到。我一直就在看镜片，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，高架道路上限速80公里。前方有测速照相，限速80公里。超速300公尺。他们在这里，他就已经完全跳过了超速那这种100公尺。他可能运算的方式也跟以前完全不一样。以前就是一道通过，量子计算机就是一大堆进来取样，然后他用的就是这里所说的光电运算晶片。你不要看光电运算晶片，第一个速度快好多啊，比那个传统的速度快好多。第二个耗能减少好多。现在有没有很成功？我觉得还没有，他们还在这么尝试。总有一天，就像当初的胶片跳到那个数位一样，总有一天我们这个叫做晶片也从传统这个东西跳到一个崭新的领域。那个时候就是过去那种什么2纳米、3纳米、7纳米的，不可能少进那是同学了，要用这个最新的这个技术。未来有一天，我觉得一定会到达这样。重跟身子虚不虚有什么关系啊？小宝啊，加油啊！我支持你。支持就来帮忙啊，小姐。精神上支持你。我支持不住了，大姐。哎呀，就是因为你走得这么慢，我们刚刚差点让人给抓到。你试试看背这么大砖头，看看有没有我这么灵活。小宝，怎么这么小气？你是男人嘛？谁叫你有这么多老婆呢？每个人一个包袱，不就这样了？活该！你也说我是男人嘛，不是苦工啊。哎，因为你有强劲的臂弯，你行的。你有内功吗？大姐，咱们当朋友，我们就可以啊，真的可以。这就是天的安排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能够再像以前一样和他做回好朋友呢？当然想，不过很难。双儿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。好啊，你问啊。这什么？
谢谢二将军。通过。已满足宽限速度描述。在300公尺处。徒手解。前方有测速照相，限速40公里。军前效力，规矩还是要讲的。请九爷到后帐，我为您洗尘。请。